咳嗽了可以吃金桔吗？金桔真的能止咳吗？如果你只是偶尔感到喉咙干燥或者轻微的咳嗽，那么作为日常食物一部分的金桔确实能够起到一定的舒缓作用。它的清新味道和高含量的维生素 C 能够帮助我们增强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抵抗轻微的感冒症状。金桔的天然柠檬酸也能够帮助清除体内的积痰，减轻咳嗽引发的不适感。在中医上，金桔被认为有化痰、止咳、清热解毒的效果，尤其在治疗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时，效果较为明显。不过，咳嗽伴有痰多、喉咙发干等症状，金桔可能通过其润喉作用有所缓解。常见的做法是将金桔切开，加上一些蜂蜜，温水冲泡，既有助于润喉，又能缓解轻微的咳嗽。但是需要特别指出的是，金桔中的酸性成分可能对某些人群的胃部产生刺激，尤其是胃酸过多的人，应该谨慎食用。此外，金桔的治疗效果因个体差异而有所不同。如果咳嗽情况较严重，或是症状持续不见好转，仍然需要依赖药物治疗或寻求医生的帮助。个人观点仅供参考。